刚才听到的这个声音是这对音箱在我这个音响闲间经常播放出来的声音，但这对音箱的声音可以改变，因为这个音箱的脚架有总共5个高度可以伸缩，就是我们可以把它调高一点，我们可以把它调低一点。这个调高跟调低会改变这个音箱在这个房间里的声音的变化。我来调给你看。要注意，拔掉音箱喇叭线之前一定要关机，关掉功放，要不然就会短路，烧掉功放。这个音箱的伸缩可以在这里调，但有点困难。那么又容易一点，就搬一个椅子，然后把这个音箱轻轻的一拿就上来，把它摆下来，然后这里有一个旋钮，把它旋开来就松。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退出来看，这里还有一个高度。那么如果把这个双打在这个高度的话，这个音箱就会高了几厘米。但是现在我又试的是让它音箱更矮一点。如果矮一点的话，它的声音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我们调了之后就再来听。非常容易，然后就可以把它搬起来，摆下去，还是刚才原来那个位置，插上喇叭线。这是另外一只，我又把这个旋钮打松，把这个双拔出来，又把它推到这个矮一个高度的地方。这个螺旋又把它旋紧一点。这个柱子会计算声音振动的时候它的振动特性。好了，很快就完成了。位置好像有点不对称，把它调一下，然后开机。这是用的是零帧的 LP1 束波机，功放用的是模拟声的 M100，100瓦输出的功率，推这对音箱绰绰有余。这样听起来，在这个房间效果是如此的令人满意。过去的这个星期是汕头的音响展，汕头来了很多外地的客人，行业里的人，有音响厂家，有设计师，有音响商家，还有音响媒体，好多个人到我这个音响闲间来做客，来喝茶，也都听过这对音箱之后，几乎评价都是满意的，大家很夸奖这对音箱其貌不扬，却能发出如此优美的声音。那么今天我们玩的是这对音箱的声音，它还可以起到很大的变化。刚才我们听的那一段，再用这个录音机在不同的音箱高度再听一次，你听听看有什么不同。
也许通过这么普通的录音机，然后你还是用手机收听的声音，大概是一样的。但是在现场听，我们还是可以捕捉到一点点的声音的变化。我们音箱应该在多高的位置才比较恰当呢？这个又有很多个方面确定。首先，决定它的高度在哪里比较好，是第一个要素是空间。你这个空间的长宽比例，特别是天花板的高度如何，这个是第一个影响我们对音箱高度设定的条件。第二个是你采用的是什么样的功放来推动它。不同的功放声音性质不同，有一些适合音箱高一点，有一些适合音箱低一点。很多老的发烧友就经常会这样去尝试它音箱的不同高度。那么普通的音箱不同高度应该怎么升降呢？八仙过海，各显其招，你自己想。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你自己对声音的要求。按照刚才这两个声音的效果，不知道你捕捉到了没有？当一开始音箱的高度高一点的情况下，我们会听到一个更加通透的中高频的声音，而当调下来一点，我们会收获到一个更加快速的强劲的低频。高一点的话，低频会多一点，软一点；而低一点的话，低频的冲击力会强一点。当然，只是一点点。为什么会这样呢？你自己不妨研究研究，在你的音箱身上，你也可以试一试，高一点、低一点，声音一定是不同的。这对音箱在我这里已经存在了近1年的时间，它是凌风科技自主品牌的第一个型号，它的品牌叫俏音，它的型号叫马兰1号。现在已经有几十个朋友拥有了这对音箱，不知道拥有这对音箱的朋友，你对这对音箱使用的效果有没有自己的心得？如果你还没有听过这对音箱的话，欢迎你来，在我这里效果还行。